今天2018年7月4日是我国又一个历史性时刻，马来西亚史上第一次有前首相被控上庭。天还没全亮，吉隆坡法庭大厦这里就人山人海，大批的海内外媒体聚集在这里，整装待发，期待前首相纳吉出现的那一刹那。现场还可以看到来自全马各地的支持者，拿着三语写着要求释放纳吉的纸牌，在这里声援纳吉。今天这个问题呢，很摆明就是整个政治压迫，不是经过正常的一个审讯。而法庭更是戒备森严，警方拉起了黄色警戒线维持秩序，甚至还出动镇暴队维安。早上8:20，纳吉在一众警员的护送之下抵达吉隆坡法庭。可以看到，和其他的被告不一样，纳吉并没有穿上反贪会被告一贯会穿上的橙色球衣，而是身穿深蓝色西装大衣外套，表情淡定，面带笑容步入法庭。纳吉的脸上是挂着笑容，只不过现场的媒体朋友可就笑不出来了。警员和争取拍摄到最佳角度的媒体发生了碰撞，人群你推我挤，跌的跌，倒的倒，令人大喊受不了。当纳吉被送进大厅之后，警察便在大厅门口驻守，拒绝不相关的人士进入法庭内。只不过纳吉被控今天早上到法庭聆听审讯的家人，就只有他的女儿、女婿、儿子季平到来，不见夫人罗斯玛。罗斯玛一直到下午的1点才现身高庭。根据我们的观察，以前称兄道弟的巫统同僚们来到现场的也只是屈指可数。巫统主席阿姆扎西、署理主席、总秘书洞库安南这些通通都没来。现场只可以看到就是前房地部长诺奥马、巫青团长阿斯拉夫和巫统加西巴勒国会议员达祖丁现身给予纳吉精神上的支持。We are here to give him the moral support and show our sympathy. He was serving in so many ministries from a young. He served his whole life.